点雷力对我有何用？巴吉里火阵。 雷和火是你的克星，你的死期到了。圣女，你竟然将骷髅鬼火阵布在自己的身上！ 他破解了，这怎么可能？散灵结界又如何？我以身为阵，根本不受任何规矩的束缚。今日这幽禁渊，就是你们的葬身之地，受死吧！该死的人是你！起立！走！ 圣女，走，走啊！走啊，走！出了玉牌，请月来过。圣女，圣女，你没事吧？ iQIYI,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